96,000多，然后再加一个我买比较好的电子天平，就有时候要测量一些比较精品的。用电瓶是不是？还是什么电源？啊、我不知道呢，这应该我不知道什么电源。你拿起来我看一下，锂电池吗？等一下，我再帮你们一个。等一下，会计跟主任他们要过来验收。我们一个来。OK， 他这个组装好，直接就放华潮箱，就不用再组装。你们就不用再。他这个就一定只能。